来学习一篇课文，请大家齐读课题。6，一只小鸟。好，从屏幕上显示，你们告诉我这篇文章的作者是谁呀？好，你来说。这篇文章的作者是冰心。是冰心。那么冰心老人的文章我们曾经学过，在2年级和3年级的时候，谁还记得你学过哪篇？好，这个同学。我们学过吹泡泡。吹泡泡。啊，有不同意见。肥皂泡。叫肥皂泡这一课。好，请坐。还学过哪一篇？还记得吗？我们在2年级的时候还学过一个特别有意思的。来，站起来说说。啊，想一下，我们2年级学过冰心奶奶的一篇叫做《雨后的小儿童诗》，记得吗？记得。特别好玩，是不是？那么冰心奶奶啊，她所有的作品啊，都是像我们学过的课文那样，歌颂母爱，歌颂自然，歌颂童心世界的，特别的美好。那么在《一只小鸟》这篇课文里，冰心奶奶又给我们写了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呢？请同学们拿出课文纸，看看屏幕上显示的学习要求，谁来读一读？好，这个女同学。轻声读课文，圈出不认识的字，用曲线画出它们所在的句子。听了她读的题目要求，你们谁能告诉我们要做什么事儿？谁来说一下？好，这个男生。要轻声读课文，圈出自己不认识的字，用曲线画出它所在的句子。也就是我们要先轻声的读课文，一边读一边把不认识的字圈出来，而且还要把那个字所在的那句话用曲线画出来。明白这个要求了，请同学们马上开始来自己学习。开始。好，同学们都做完了。那么这篇课文啊，是冰心奶奶在她20岁的时候写的，距离我们现在好几十年了。那么可能在读这篇课文的时候，你们发现不太好读，是不是？而且我们也知道，要读好一篇课文，就必须得把我们刚才圈出来的这些个生字都认识了。那么我们下一步，我们就一块儿来把这些我们圈出来的生字先学习一下。我想问同学们，你在读书的时候遇到有生字，你一般应该怎么做？好，这个女同学。要先查字典，把不认识的字查出拼音来标上。用什么方法查字典？我们学过音序查字法，还学过部首查字法。用哪个方法呢？遇到不认识的字？部首查字法。用部首查字法，请坐。那么我们现在呀，就一起来把这些生字按照这2个要求来学会它。谁来读读要求？来，这个男同学。1. 查字典，给生字注音。2. 同桌互相读一读自己画的句子。你能给我们讲讲这个要求需要我们做什么吗？查字典给生字注音，就是要是有不会的字的话，查部首，然后再把那个音查的时候给它注上，然后再读一读自己画的句子跟图。说得真好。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继续告诉我们，如果你查这个字遇到它有几个读音，有多音字了，怎么办呢？同学们想想。应该从那个后边应该有那生字，要是上边有那个音的话，要是假如说积累，要是不能读成积累，积雷只能读积累，要是翻那积累，那个旁边应该有一个积累的。也就是说，你想把每一个音它后边的意思或者组词看一看，看看它到底是属于哪个音，是吗？是。还有没有补充的？
遇到有多音字的时候，我们怎么来确定它的读音呢？好，那个女同学你来说。我们先看，你先在那个字典里查出这个字，然后呢看看后面它那个组词，然后再看看课文，课文里面后面的那个字，如果和它的那个音能就是说组成一个词或者是搭配上，那就说明你这个音选对了。你说了一个很重要的观点，也就是我们要把它每一个音的意思都看一看，然后还要看看我们的课文，才能决定选择它哪一个读音，是这样吧？是。那么我们一会儿啊就要这样做，先查字典，然后把你所圈的生字加上拼音，接着再把你生字所在的你画出的句子读给同桌听。那么我们刚才圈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这课有好多的生字，我们要一下都查出来会用很长的时间。那这样我们来分分工好不好？好。同学们先做一件事儿，马上把这课书的自然段标出序号。标完了，好快。标完以后，同桌看一眼，你们有没有不同意见？好。有没有同桌两个同学意见不一致的？没有。那谁能告诉我，这课书有几个自然段？用完整话说。这课书有8个自然段。他回答问题，他说的对不对？对。声音再响亮点。这课书有8个自然段。这课书的自然段非常的清楚，咱们大家没有异议。那么现在我们来分工，前4个自然段里边，你们圈出来的生字由1组、3组和5组的同学来查，2组、4组和6组的同学，你们来查后4个自然段里边你们圈出来的生字。查完之后，你如果查得快，你可以帮帮你的同桌，你们2个人互相读一读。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我们要高效率的完成这个任务，马上开始。查完的同学可以把你画出来的句子多读2次。好了，大部分同学啊，刚才都查完，已经在开始练读句子了。我发现我们同学特别会合作，同桌2个同学在查完自己那部分任务以后，马上就同桌互换，把他查的字的那个生字啊，那个拼音标到自己刚才圈的生字上了，真是很会合作，很会学习。好，大家把手都放下来，我们来看看
这些刚才都是我们啊，就这课书里边的生字，看看你刚才查对了吗？小声读一读，自己读。有没有刚才你查的音跟这不一样的？有吗？好，来，你说说哪个字音你刚才查错了？还是周查错了。周你查成什么音了？我查成周了。那么你刚才看了周的那个读音的意思了吗？没有，那就是我们说查这多音字，应该把2个音的解释都看一看，再看课文，才能确定对这个读音的，是这样吧？是。还有吗？没有。那我找一个同学来读读这些词语，谁愿意读？声音响亮，字正腔圆的把这个词读好。这个男生。周究、景致、翎毛、闲次、树细、消歇、吃、跌、闲。读的正确不正确？正确。你们都读一遍，自己读，把声音放出来。周究、景致、翎毛、闲次、树细、消歇、吃、跌、闲。在读生字词语的时候啊，不要拉长声，要字正腔圆的把它读饱满。注意听老师读一个，周究，读。周究、景致。景致。你就这样读，再读一遍。周究、景致、翎毛、鞋次、树细、消歇、吃、跌、闲。好，再小声的练一遍，同桌互相听一下。周究、景致、翎毛、鞋次、你的同桌都读得好吗？好。那么这些我们带着拼音，我们刚才又读了练习几遍，都能读会了。那在课文的句子里，要放回到句子里，你还能读好吗？能。那么现在我们就一段一段的把我们刚才缺读生字的课文来读一读，好不好？好。拿好你的课文纸。我们来看看第一自然段，谁来告诉我们在第一自然段你画了哪个带有生字的句子？你认识了哪个生字词语？